没想到孩子因为咳嗽，竟然会查出了白血病。哎，怎么回事啊？你这孩子怎么搞的？来，橙子，别总这么惯着小宝，摔倒了自己爬起来就行，要培养他的努力。呀，你看小宝身上都青了几块，要不还是去医院看看吧。哎呀，你看这小孩子精力旺盛啊，磕磕碰碰很正常，过2天自己就消了。小宝咳嗽好几天都没见好，要不带他去医院看看吧，省得再咳成肺炎了。哎呀，没那么麻烦，肯定是最近天气太热，小宝经常中风要不感冒，吃点感冒药睡一睡就好了。可是你呀就别担心了，而且医院的病人那么多，去了还容易交代。老婆，小宝咳嗽快1个月了，反反复复的，现在都快冻伤了。不行，我马上跟公司请假。